上装好了。不是你搞这么大，我怎么装啊？这个我给你装你门板上，门板一盖，你老婆找不到的。哎呀，不要太大了，吃不消的，拆了吧，拆了吧。18寸低音炮，磁铁这么大，装上去立马动次大踩起来，有酒吧的感觉。哎呀，不装了，拆了吧。那你等我一下哥，那你来到这怎么搞？新款小红盘，自带了个球顶蚕丝膜高音，加了聚合拨片，人声清晰通透，领配的 Y3590航天前磁，听 DJ 啊，澎湃有力的。我给你原车位装去，你老婆同样找不到的。行不行啊？这个多少钱？这个装你车